think to myself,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Hello， 我是伟宇。今天我们要去宜兰，然后现在在等客运，给大家看。这是我的早餐，出发吧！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他们现在在学冲浪，然后教练教他们怎么冲，然后他们就要下去。 看看吧。What a wonderful world. 哇，好重哦！来打便当啊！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便当啊来啊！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家里发现为什么里面都有一颗很像那个花那个美生菜的菜心，对，然后炸死耶！ What a wonderful world. 到底为什么会有眼镜在这里呢？ Also on the face
现在是有消一点，因为我刚刚看的时候感觉，有消一点。刚刚真的是，刚好夸张了。哎，一个冰，一个冰。哎，个冰了，近一点会多点。变超级赛亚人。What a wonderful world.